老板，家用电饭煲能焊不？能。老板，无人机螺旋桨能焊不？能啊。老板，航空母舰能焊不？能，只要你们拿得出手，我都能焊。陆师傅，科技周马上就要到了，你那15米的机器人可一定要搞定啊！我都向上头保证过了。赵主任，您放心，我既然答应你了，到时候肯定能按时交付。赵东，陆师傅，维修家电还行，15米高的机器人，你这不摆明难为人吗？要是让我自己焊，当然不可能了。系统启用瓷器覆膜技术，废铁回收，生成机甲。滴滴，恭喜宿主，万物维修系统激活，请选择您需要的完成度。都催我交货了，完成度100%吧。场域磁电已启动，即将开启机甲组装模式，完成度10%。超离子充能已启动，机甲电流搭建成功，完成度40%。核心动能舱锁定，聚变核心充能成功，完成度70%。机甲装置组装完成。哇，爸爸，这个大机器人好帅啊！爸爸，这个大机器人叫什么名字呀？它叫高达。检测到驾驶员，请驾驶员进入驾驶座舱。生物信息采集完成，欢迎驾驶员登机。好耶！检测到驾驶员身高不足，切换操作模式，脑波同步装置已开启。呀呼，丫丫也能驾驶机器人了。你这酒量也配跟我喝？喝多了吧？还喝？完了，酒喝多了，酒精中毒，产生幻觉了。这是什么玩意儿？我操！你看看你买的假酒，我这都看见高达了。不会是咱俩真喝多了吧？喂，警察同志，我没开玩笑，荣昌有一个10几米高的大型机器人正在街上跑，你们快来啊！卧槽，这不是幻觉。
高达，再跳高一点，再跳高一点！哇，高达好厉害！警告！警告！能源低于5%，后备用生命能源系统已启动。高达，你怎么了？高达坏掉了，我要爸爸！这位小姐，你先冷静冷静，你再仔细说说你看到了什么？机器人啊，就是动画里的那种10几20米、6层楼那么高的机器人。10几20米，还是大型机器人？您刚才喝酒了？爸，要不要向军区汇报？跟你说多少次了，工作的时候称职务。是部长，现在怎么办？等明天上报军区还是？拿上你的帽子，跟我去躺现场。这么大的机器人，我的天啊！这玩意上哪来的？总不能是地里冒出来的吧？我看80%是军区搞的，大家伙出了事故，得赶紧向上级汇报。不是部长，这机器人足足有15米高，根本不像是咱们夏国的技术啊！确实不像咱们夏国的技术。都停一下！师傅，你这吊车的吨位是多少？吊车50吨。部长，您有何指示？这里土质松软，载荷系数至少减半。现在作业半径40多米，这吊车最多吊30吨，怎么可能吊得起那么大的机甲？说起来也算是怪事儿，这机甲的重量简直轻得离谱。光国内90式主战坦克就有48吨。这机甲全高18米，我看总重量还不到1吨。您是说，这机甲的材料有问题？立刻通知检测组，全程加速化验，10分钟内必须给我结果。是。丫丫，丫丫，坏了，高达的备用电源只能撑6个小时，现在都已经7点了，这个小丫头片子，唉。部长，光谱分析结果出来了，是变种钢，这机甲的装甲是咱们从未见过的变种钢。变种钢，这东西只存在理论当中，怎么可能会用在机甲上？林部长，生命探测仪在机甲胸部发现了生命信号。快尝试联系驾驶员，让他打开舱门。里面有人吗？里面有人吗？舱门是完全密封的，装甲和驾驶舱之间存在绝缘层，声音根本传不进去。部长，我怀疑驾驶员已经失去了意识。全密封驾驶舱肯定有通讯线路，用接触式传声，或许驾驶舱本身能传导声音。爸爸，你在哪儿啊？这里好黑啊！爸爸，快来救丫丫！女孩？这15米机甲的驾驶员，居然是个小女孩！先跟她沟通，看看能不能从内部打开舱门。我来吧。那个丫丫对吗？能听见姐姐说话吗？妈妈，是妈妈吗？是不是妈妈回来找丫丫了？丫丫乖，我不是妈妈哦。姐姐问你啊，你知道怎么打开舱门吗？姐姐带你出去找妈妈好不好？我不要，我要爸爸！部长，不好。
好了，机甲已经断电了，救人要紧，现在只能破坏驾驶舱区域，在救人的过程中尽量保住机体的结构。快用火焰切割机！机甲怎么样了？部长，别说切割了，这装甲连一点发红的痕迹都没有。这材料能承受3500度高温，这意味着它就算从外太空吐入大气层，也不会被烧毁。这机甲也太惊人了！部长，现在怎么办？要不试试定向爆破？只能这样了。用军用炸药，这种抗高温的材料，抗冲性绝对不弱。部长，我这有50型 TNT 工业炸弹。快！所有人撤离到安全区。这可是能炸穿重型坦克正面装甲的药量啊！驾驶舱维生系统撑不了多久，不能再耗了，它会窒息的。立刻调取所有监控，从机甲首次出现的街道开始查，必须以最快的速度找到制造者。消防人员正在处置事故现场，闲杂人员禁止入内。警察同志，机甲里的是我女儿，麻烦让我进去。你是说，机甲里的是你的女儿？警察同志，机甲的维生系统要撑不住了，再晚就来不及了。身份验证成功。你是机甲的制造者？有话待会儿说。陆丫丫，进去了。这机甲还真是他造的。我让你调皮，你把我的话当耳边风是吧？你个坏爸爸！孩子才多大呀？你作为家长，此事你本该负首要责任。好啦好啦，丫丫不哭啦。小伙子，来，快跟我说说，你到底是怎么制造出这台机甲的？这本就是我焊给街道办科幻周的宣传道具，他们说只要我做出15米高的机甲，就给我10万块。多少10万啊！小伙子，10万，这机甲的核心技术10个亿都不止啊！哎，都快9点了，丫丫还得去幼儿园，我就不耽误各位了。清玄，你给幼儿园打个电话，就说孩子晚点到，你亲自送他去幼儿园。爸爸，你不能送丫丫去吗？丫丫乖，这位爷爷呢，还有很重要的事要跟爸爸谈。今天呢，就让姐姐送你去幼儿园，好不好？好，丫丫喜欢姐姐。丫丫，咱们快走吧，再晚的话，上学就要迟到啦。小伙子，你年纪轻轻就能造出如此机甲，你叫什么名字？陆少秋，你叫我小陆就行。小陆啊，目前全世界还没有哪个国家能独立造出这么先进的机甲，有没有兴趣来我们研究所工作啊？
这个待遇条件你尽管提。谢谢部长的好意，研究所呢工资还不够养，而且经费处处得报备。我就是一个闲散焊工，单身带娃，实在抽不出空。那咱们合作也行嘛，你看能不能把这台机器人卖给我们？可这机器人我已经答应卖给科技周赵主任了。卖了还可以再买吗？我出这个数。20万。20万算什么？我出2个亿。2个亿？2个亿委屈你了，你把它卖给国家，算当我们军区欠你1分人情。啊？那个，丫丫呀，你爸爸到底是做什么工作的呀？怎么能造出那么大的机甲？爸爸喜欢修东西，街区里的爷爷奶奶都喜欢找他，可他们总说我爸爸傻，不知道多挣钱。挣不到钱，妈妈就不要丫丫了。姐姐，你是警察，长得又好看，要不你当我的新妈妈好不好？不是，怎么还爱上我了？这孩子的思维也太跳跃了吧！丫丫呀，姐姐才20来岁，你爸爸都多大了？姐姐，你看，你要是嫁给我爸爸，还能白得我这么大一个闺女。姐姐考虑一下我爸爸呗。好了，快去上学吧。放学等姐姐来接你，好不好？好，姐姐再见。丫丫，门口那个漂亮姐姐是谁啊？是你妈妈吗？那个漂亮姐姐是我的新妈妈，我现在也是有妈妈的孩子了。你吹牛！那么好看的姐姐怎么会是你妈妈？要是她真的是你妈妈，怎么从来没参加过家长会？那个姐姐就是我妈妈，她早上答应当我的新妈妈了。今天早上才答应，笨蛋，那叫后妈。她不是，她就是丫丫的妈妈。要哭了！就算你有了新妈妈，她也会跟你爸爸生个新孩子，到时候你还是没人要的野种。我不许你这么说我的新妈妈。那个姐姐是不是丫丫的妈妈？跟你们有毛线关系？毛壮壮，你想干什么？我爸爸都没打过我，他居然敢打我！你平常时就在这里干活？平常帮街坊修修家电、焊铁，混口饭吃。小陆，我就直说了，现阶段咱们国家要造先进战机，你觉得该往哪方面深耕？是飞控系统、发动机，还是气动外形设计？老爷子，老实讲，我不知道，但我知道，想要做到领先，哪一环都不能掉队。这50第7代战机，这设计的构想倒是挺不错的。部长，这不是构想，这是大夏第7代战机的实物设计图。跨时代战机设计图，只不过以咱们现阶段的生产力和工艺水平，还造不出来。喂，丫丫受伤了，在哪个医院？好，我马上到。老爷子，我女儿在幼儿园受伤了，您先在这儿随便看看，我回头再跟你细聊。
愣着干嘛？开车送人家一程啊！耽误了孩子治疗怎么办？丫丫，你可千万别出什么事儿啊！你就是那小野种的爹！你家兔崽子把我儿子给打了！今天这事儿，你说说怎么解决？睁大你的狗眼看看我儿子的脸上的伤。今天你要是不赔钱，别想走。壮壮妈，您这话不对，明明是壮壮先动手打的丫丫。一个巴掌拍不响，我儿子为什么不打别人就打他？还不是你家孩子有问题？丫丫爸爸，实在抱歉，我们听到小朋友呼喊赶过去时，冲突已经发生了。确实丫丫先动手打了壮壮，但是壮壮他先……小萌，你住嘴！这位家长，你也听到了，确实是你女儿先动手，这钱你得赔。希望你们私下解决，别影响幼儿园的声誉。小妹妹别害怕，告诉叔叔，壮壮他先怎么了？是壮壮先说丫丫是野种，说他没有妈妈。额头5厘米外伤，鼻梁骨骨折。我女儿从小乖巧懂事，现在她伤成这样，你们必须给我个说法。是你女儿先动的手，我儿子还手那是天经地义。你个开废品店的，跟我们要说法！你哪个道上混的？我没钱没势，在我们面前装。你女儿要是还想在这上学，你就得乖乖给老子赔钱。什么？被人打了，还要给对方磕头道歉？还有王法吗？还有法律吗？这样的国之栋梁，居然被一群地痞流氓欺压！你马上去查，他们几个以后要是敢动陆少秋父女一根汗毛，直接按叛国罪处置。妈，我今天不想去幼儿园，昨天揍了那个野丫头，老师肯定要骂我。我要去游乐园坐过山车，我要去游乐园坐过山车。乖儿子，等那个穷鬼把钱送过来，妈就带你去。记住，下次再有人敢惹你，直接打回去。云州缉拿局局长是我表舅，天塌下来，爸给你兜着。社区搞惠民活动，送米面油，麻烦开下门清收。催什么催？来了！老公，坏了，外边全是警察！毛无为，我们是云州特派支队，限你10秒内开门，否则我们将采取强制措施。云州缉拿局局长是我表舅，你们别乱来！真的？什么情况？既然不肯开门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，给我起！爸爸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好酷啊！你能给我也买一个吗？这是高科技！还买？收你来了！妈，我怕，我再也不打人了。有为，你快打电话叫你表舅来。别打，你那表舅已经被有关部门带走。什么？我家表舅被抓走了？抓你表舅事小，你知道你打的是谁家的女儿吧？
谁家的不就是一个卖家的？丫丫，起来吃点东西，姐姐刚做的。清玄姐姐，我求你件事，好不好？你说，姐姐能办到的都答应。你能不能当我的妈妈？丫丫，别胡说。丫丫，你为什么老想让清玄姐姐当你的妈妈呀？清玄姐姐人漂亮，还对我好，我就想让你当我妈妈。那丫丫得听话，好好吃饭，伤口才能快点好起来哦。爸，您怎么来了？丫丫怎么样？没大碍吧？爸，您怎么来了？丫丫怎么样？没大碍吧？鼻梁骨骨折，额头缝了3针，就是留了点疤。有什么事儿你们出去聊吧，我在这守着丫丫。打丫丫那小子不用你操心，我已经让他们绳之以法了。这种暴发户，确实应该给他点教训。小陆啊，你没想过给丫丫换个环境吗？换环境？部长的意思是，丫丫现在就读的幼儿园资源一般，不如让他去蓝天幼儿园，把最后1年幼儿园念完。蓝天幼儿园的主管部门可是禁区，普通人根本进不去。少废话，我让你拿着就拿着。小陆，你手上的技术即便启动了保密程序，难保以后不会泄露。这张身份证能省去你以后不必要的麻烦。幼儿园又是身份证，老爷子，这不合规矩。我已经把你的情况报上去了，你现在直属军区，空军家属院还有套房子，你搬过去住，安全方面也能有个保障。军区4合院，这得多少钱啊？部长的礼物太贵重了，我不能要。本就是用来住的，无所谓大小。再说，我早上已经托人把你家的行李运过去了。这点私事儿哪费得着让您？都是自家人，互相帮助是应该的。自家人？还有你那台机甲，南所正往军区运送，以后还得麻烦你指导研究所的研究。丫丫交给清玄，你就放心吧。部长，您来了。进展怎么样？一整天都在解析操作系统，那根本没法用常规参数解析。部长，我等装机测验10几年，从没见过这么诡异的。机甲的参数很简单，只不过这台电脑算力不够，跟不上机甲的内置处理器，自然解析不了。这可是漂亮国最新款处理器，怎么可能算力不够？你这系统落后了，起码得配备光电传输系统。我通讯工程学硕士毕业，你一个维修工也懂什么叫技术？元朗，别犟了，先把机甲运回所里。嘴2句谁不会？装什么大神？快把机甲吊上车！不用麻烦，能量已经充满了，我驾驶机甲走过去就行。切，能驾驶我早驾驶，还轮得到你在这装逼？小陆，我能一起搭乘吗？可以是可以，只不过副驾驶儿童版有点小。往这把身子骨挤挤，没事儿。身份验证成功，驾驶员登舱。这就进去了？这种高精尖技术，他不会是外来穿越者吧？这机甲系统真不简单啊！这只是小儿科。磁电系统启动，起。格斗仪系统已开启。坐稳了，好。嚯！如此笨重的机器，速度竟然能达到惊人的1000公里每小时！啊，真神了！这机甲不过是我给科技周做的展品，只顾着帅，气动外形都没有优化，全靠着发动机动能强劲。这还是阉割版！我的天，要是能让它用在军事用途，我们夏国岂不是能少受几10年窝囊气？小陆，这就是我跟你说的，
家属院这里边住的都是军属，那边是特意为你准备的独栋四合院，以后军区就是你的后盾。等等，军区独栋的四合院成我的家了？部长，这房子我不能要。摆明是想收我为编啊！林警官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忘了，我的任务就是贴身保护你和丫丫。林警官，丫丫呢？爸爸！以后有清玄姐姐陪着你，爸爸就可以放心了。爸爸要是有事就去忙呀，反正有清玄妈妈陪我就够啦。丫丫，可不许胡说。嘿嘿，爸爸怎么还不走啊？我正在跟清玄妈妈玩积木呢。怎么，有了妈妈就不要爸爸了？男孩子要出去打拼呀，老陪着丫丫会没出息的。哎，你们，好，爸爸去打拼，你要听清玄姐姐的话，知道吗？老是把丫丫扔给你，是不是太麻烦你了？不麻烦，这是所里的任务。况且我也很喜欢丫丫呀。晚上还有个同学聚会，那我晚点再回来。去吧，我家就住在隔壁的军区家属院。丫丫刚才说的不对哦，爸爸不是没出息才陪你，是因为爱你才愿意花时间陪你呀。是因为丫丫，爸爸才没法出去打拼吗？当然不是，爸爸是成年人，想出去的话谁也拦不住。他留在你身边，是因为你比打拼更重要呀。机甲分析有什么结果？老师，束手无策，系统逻辑完全超出当前技术体系，常规参数解析根本没用。系统解析不了，就从装甲材料和涂层入手，看看能不能提炼新技术。机甲倒是能拆，但拆下来的装甲块，我们用5000度激光切割，连个胶痕都没留下，更别说分析成分了。部长，机甲的涂层更离谱，能实现完美吸波。这么大一台机甲，在雷达上完全处于隐身状态。机甲看都看不懂，2亿买回来个只能当个摆件，不还是请陆先生出山吧。如此看来，这机甲的科技含量至少领先当前几十年。抱歉，路上堵车来晚了，这顿我包了，谁都别跟我抢。我还以为你在装逼犯，不敢来了呢。刚处理完工作项目上的事，大家多担待啊。少秋，怎么没带老婆孩子来啊？丫丫明天要上学，不能熬夜。没想到你年纪轻轻就离异带娃了，单身奶爸确实不容易。最近经济环境差，大家都在哪儿高就？我刚进了漂亮国企业，现在年薪7位数。不就是在自家公司当高管，有什么好神气的？少秋，你可是当年的学霸，现在在做什么工作啊？之前开了个废品站，最近打算转行做点别的买卖。废品店收废品，想不到当年学校的学霸，现在沦落到收破烂了。
我看你是连正经工作都找不到吧？读那么多书有什么用？在学校当学霸，出了门还不是照样卖废品？哈哈哈哈哈哈！谁说少秋只能卖废品？那是他不稀罕。服务员，买单。先生您好，请问是刷卡还是现金？刷卡。可以啊，老齐，几年不见混得不错，现在都买起单来了。回老家接了养猪，也就混个温饱。先生，您的卡余额不足。余额不足？这顿饭多少钱？一共25.6800元。什么？25万？哦，可能是单日限额了。对，单日限额了。我看是齐大少装过头了吧？没钱还充大头请客。就是啊，早说 AA 多好！现在猪价降得厉害，养猪场也不行了。算了，还是我来买吧。陆少秋，你开什么玩笑？你收破烂挣的钱够付这账单的零头就不错了。学别人打肿脸充胖子，你也不掂量掂量自己几斤几两？少秋，你没必要为了我在众人面前逞强。25万可不是小数目。刷这个。先生，刷卡成功，这是您的单据。什么？现在卖废品都那么挣钱？真的假的？少兄，真有你的！这几年你到底干了什么买卖啊？混得也太牛了！一个卖废品的也能拿出25万，我看指不定是骗了哪个小姑娘的血汗钱。我不过是个卖废品的，哪儿谈得上什么牛？少秋，你是不是喝多了？我送你回去吧。我没醉，我能自己走回去。你不是说要到我厂里做技术骨干吗？我送你。卖个废品还能发家？你们几个去查查他家废品站的地址，我倒要看看陆少秋这几年到底在搞什么鬼。是，张总，我这就去查。动作快点，把他仓库里的东西都砸了。你到门口喷点字，让他明天起来出个洋相。
什么鬼东西？机甲，快跑啊！陆专家的废品店你也敢偷？没死在里边，算你小子走运。说吧，你们几个是哪国的间谍？我不是间谍啊，我是他同学。队长，好像确实是陆先生的同学，需要通知陆先生吗？不用了，这点是我自己处理。你们因涉嫌盗窃机密、蓄意破坏军事相关设施，你们被捕了。现在必须离开并接受核实。走。警察同志，一个废品店藏着国家机密，你不是在开玩笑吧？这可是军方合作的秘密研发点，全都给我带走！快点，列好队，上车。研发点，这我不知道啊。昨晚睡得怎么样？有点脑壳痛。于是，你们两个这是往哪儿去？爸，少秋来我们厂里参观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想让他留下帮咱们。胡闹！咱们现在裁员都裁不过来，哪儿还有心思继续招人？闭嘴！到了这里，就别再想耍花样。你们的所有行动都已经记录下来，证据确凿。女儿，此人明显就是奔着叶家家底来的。如今云州就咱们叶家这一家民营钢铁厂，你就别添乱了。我没有国界，研发技术的人有祖国。你们漂亮国想要技术，下岗指标，你怎么知道？你们漂亮国想要技术，应该靠自己研发。你一个连工作都找不到的人，你拿什么跟我谈？你们费尽心思潜入进来，就是为了……年轻人，你不要开玩笑。你知不知道我这家钢铁厂的规模有多大？叶叔叔，我出1个亿购买你家废旧钢铁厂。1个亿？爸，进来，钢铁厂经营状况不好，1个亿已经算是高价了，要不咱们就……叶叔叔，这1个亿纯给您个人，设备更新、产线升级的钱我另出，但我有个要求。什么要求？只要能保住厂子，我都答应。留下有技术、人品过硬的工友。为啥？为后续产业升级做准备。可少秋，1个亿可不是小数目，你上哪儿来的钱？放心，之前做了几笔技术项目，不缺钱。叶叔叔，协议我已经准备好了，这是股权转让协议，您签下协议，我立马转钱。军区协作单位，军工企业，这就是他口中的技术项目。小陆，这厂区位置选得不错，离城区近，交通也方便。上将级别，陆少秋这小子到底藏着多少底牌啊？林部长，这位是翼龙钢铁厂副厂长叶云。叶叔叔，这位是南左军区司令员林维民上将。叶厂长，之前钢铁厂的底子我知道，少秋选你当副厂长，眼光确实没错。领导客气了。小陆，你让我留用的技术工人我都留下了，现在新设备也调试完毕，只剩下钢铁厂的生产规划。正好，我想跟林部长聊这事儿，叶叔叔一起听听吧。林司令，南联盟那边的局势你应该比我清楚吧？南联盟那边的冲突刚起，漂亮国那边动作频频。小陆，你想干什么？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漂亮国不久将会对联盟使馆出手。小陆，我知道你担心漂亮国后续的动作，但这不是一家钢铁厂能插手的事。我能改造生产线，批量生产特种合金，既能用于机甲研发，更能支援军工体系。
但我更需要军区的资金支持。可这没你想的那么简单。林部长，特种钢试炼我已经准备好了。漂亮国狼子野心，咱们绝不能忍气吞声。可海湾问题至今都还没解决，但凡咱们动了，漂亮就有对咱们动手的理由。要是漂亮国胆敢阻拦我们，那我就让漂亮国尝一尝最新科技的滋味。只要资金充足，2周，我便能让夏国成为最前沿的科技大国。系统启动核磁系统，驱动废铁，生成最新战斗机。核磁系统已启动，战斗机正在生成。G50成了。小陆，才2天就造好了，你就让我来，加上复工调试设备，满打满算也就1天生产时间啊！你别逗我玩了，行不行？你就是陆少秋，军工行业可不是过家家，传统工艺造一架舰机机，光组装就得好几个月。你1天造一架，当我老糊涂了是吧？龙将军是老飞行员出身，我理解，但眼见为实。打开计划。三架战机，你上哪儿弄来的？压式布局，菱形机头，旋动双垂尾。这气动设计，我从事行业以来40余载，还是第一次见这种布局。这是5代机 G30的升级版，包括3款型号 ：G50-C 制空镜、V50-S 侦察型、G50-G 地对空镜，总机身长22米，翼展13米，高4.7米，采用 DSI 超音速双进气导。我夏国现有战机勉强到4代，5代机升级，你这战机到底是什么概念？还有核心性能的，空重、载弹量这些硬指标呢？司令墨迹，机身用赤龙自研异变种钢。空重仅1吨，最大起飞重量100吨，载弹量50吨，作战半径3600公里。这数据是真的？这怎么可能？1吨空重就能承载100吨的总重量，这简直就像个刚学会走路的小孩子背着好几个成年壮汉跑。你确定这战斗机不会在空中解体？推力28吨，巡航速度8马赫，极限速度能到10马赫，变循环发动机啊！这可是各国军工都在死磕的硬骨头，你居然真把这玩意儿搓出来了！龙将军，林司令放心，J50系列的动力核心很扎实，这是我自主研发的变幅2型变循环发动机，单发设计就足够支撑极限状况了。我靠，这才是高科技啊！漂亮国折腾了快40年，到现在也才摸到5代原型机的门槛。你这倒好，直接搞出跨时代的产品了。上周漂亮国刚放出消息，说他们的第5代战机年底就要试飞。咱们看着人家的技术领先，只能暗地里着急。可现在G50的出现，这是彻底打破漂亮国封锁，攻守易行了。各位领导，咱们先说说3款 G50的核心差别，也好让试飞的时候更有针对性。这是 G50-C 制空型，除了搭载双发变杠2变循环发动机，还额外配套了升力电子喷管，不用依赖长跑道。这是 G50-G 基础款，主打极致轻量化设计，高机动性是它的核心优势。前座负责驾驶和空战，后座专门操控无人僚机协同作战。无人机协同作战，这到底是怎么个打法？我们军区最新的战术手册里都没提过这种配置啊！光靠嘴说讲不明白，不如直接看真机试飞表现来得更直观。说得对，是骡子是马，拉出来溜溜就知道了。老林，快让军区最优秀的空军驾驶员立马赶过来，咱们立马测试。林振东、王宏伟出列。是。登记，林振东驾G50减 G， 王宏伟驾G50减 C。这跑道顶多400米吧，我之前飞 G23，最少得700米才够起降。
这也太快了吧！不好，速度太快，要炸！这速度都到超音速了吧？太快了！目前测试最短100米，极限状态下5时就能发生。短距起飞意味着战场生存力和战术灵活性翻倍，战略意义重大。01，这里是塔台，请测试预设项目。嗨，01明白。8马赫，这比咱们最快的侦察机还快5倍。40年，我守着空军40年，终于等到这么一款能压过所有人的国产战机了。试一试垂直升空系统。垂直升空，用吧。我靠！垂直升空，不用跑道。这在山地海岛作战简直是神来之笔。02与01会合。展开实战格斗演练。01收到。02明白。我是龙伯安，查一下今天西部战区空域有没有监测到不明飞行目标。报告司令，未发现任何异常空域目标。好家伙，这可是实打实的隐形战机呀！机身涂了咱们自研的锡箔涂料，锡箔率98%以上，还耐高低温。现在全球主流雷达都别想扫到它。好小子，藏得够深。照现在这个模式，飞机的产能怎么样？司令放心，咱们先去车间看看，产能不是问题。这比咱们军工最先进的车间还自动化。全车间24小时脉冲式生产，这一条生产线一天就能出一架 G50，而且无人化作业，量产完全不超。各位，这是 G50战机的完整试飞数据、产能报告和实战模拟分析，所有数据均经3次复测，真实有效。开什么玩笑！满载极限速度20马赫，漂亮国还没研发的 F-22才2.25马赫，升力系数2.6。你们南所这帮人脸都不要了，放卫星也不是这么个放法。这不是我们南所的成果，是民营赤龙集团研发的。试飞视频全程有录像，龙司令全程在场见证。民营公司造得出5代机升级，还隐形加垂直起降，这违背物理常识的事，以后别摆在桌面上来。我龙伯安从来不说虚话，视频里的马赫环和垂直升空做不了假。各位，静一静。这个陆少秋之前魏明跟我提过，说他是个能搞出特种钢材的技术奇才。我当时就交代过，只要不违法，对这种人才要重点扶持。今年本就有空军演习，不如改成5大战区联合军演。龙伯安，你把J50带过去，正好一起拉到场上，真刀真枪碰一碰。我们北所的装的可是老毛子的苏副99，早就等着检验了。到时候让你们见识见识，
少在这里吹牛逼！我可把丑话说在前面，这场对抗赢了的，就是未来全军主力机型，优先列装，优先拨款；输了，以后外贸机型的份额就归你们。散会。这次军演，核心考校各战区快速调动能力，除了南部，你们4个军区这次扮演米军作战集群，4打1，目标是突破南部战区防线。啥？我4打1，4个，这不能拿南部当靶子练了。南部所手里握着 J50这种新武器、新装备，众人要给其上强度。可是领导，再怎么加压，让4个战区联手打我一个，这也太不合适了吧？如果你的装备连4打1都做不到碾压同代，那还谈什么期待机？还谈什么20马赫？那不是作假吗？这哪是比武？这就委员会给南部战区的生死考，考砸了，军费、资源得砍大半，J50列装更无从谈起。龙老鬼，J50要是掉链子，我跟你没完！哎呀，放心吧。杰克，大夏突然邀请我们观摩军演，你觉得他们到底什么目的？你该知道，这群人最擅长虚张声势，殊不知他们所谓的先进装备，在咱们眼里跟马戏表演没区别。就当来看个热闹，顺便摸摸他们的底。我倒要看看，能让他们吹上天的新飞机到底有多可笑。诸位，联合军演倒计时3分钟，请各单位驾驶员归位。各单位注意，战机编队升空，军演开始。好戏马上开始，希望各位能看得尽兴。4打1，优势在我！兄弟们，今天把南部战区那帮人的底裤都打出来，让他们知道北所的厉害！没错，咱们开的是刚研发的 J21，什么高马赫 J50，我看南部是纯属找虐。各作战单位注意，联合军演，红方4战区联合进攻，蓝方南部战区防守。军演开始。机身平稳，性能突出。J21足以代表我夏国看重主力。兄弟们，等什么呢？J51上来，咱们立马锁定，10秒钟干掉他。10秒太长了吧？怕是还没起飞，已经屁股尿流了。切换。超音速巡航模式，执行10马赫，垂直起飞系统。核动力系统已启动，垂直起飞系统已启动。什么？竟能直勾勾往天上起飞？夏国这歼击机有违物理规律。我靠，好快！那是什么？怎么回事？我连人都没看到，怎么会触发火控警报？海燕1号，你已被持续火控锁定，你输了。海燕1号判定阵亡，请立即返航。这可能吗？我连飞机的影子都没有看到。不是吧，洛川？你怎么第一个阵亡？是不是手抖碰了警报？既然单一战机比不上他，那就一起上！第3架战机包围。
围，J50也不过如此。兄弟们，干掉他！这点小把戏也配？启动幽灵模式。不是，怎么战机突然不见了？未发现任何蓝方目标，雷达全绿，他们的飞机凭空消失了。海燕3号判定阵亡，请立即返航。金雕1号判定阵亡，请立即返航。金雕2号判定阵亡，请立即返航。红方联合指挥部被蓝方精确打击摧毁，全体人员判定阵亡。本次联合军演难所胜利。瞬间移动，垂直起飞，完全隐形。这不是战机，是怪物，他们是怎么做到的？从开始到结束，才5分07秒，我们连对手的影子都没摸到。大夏这次的军演，并非只是给他们亮个相，而是真有了什么大杀器，再给他们秀肌肉。龙伯安，你说的对，这确实是降维打击。通知林卫民，让他带陆少秋来见我。大夏的空军该换装备了。What？ 这就结束了？大夏人到底在搞什么鬼？快，把你的望远镜借我。那是什么鸟还是飞机？这飞机的造型和我们已知的任何大夏飞机都不一样。我怀疑他们研制出了某种先进战机。从开场到结束才3分钟，红方指挥部就被端了。大夏的作战效率太离谱了。不可能吧？50年前他们还造不出一架战斗机，也许这就是他们军方唬人的一种方式，用不着大惊小怪。要是真有这种飞机，纵观全球哪个国家能匹敌？好了，复盘会议开始。这次演习主要是让大家转变思路。老沈，你来讲讲你们是怎么赢的。我一个陆军出身，讲不明白空战的门道。老龙，还是你来说。我书读的少，好多专有名词说不清楚，要不还是让小陆来讲吧。他是 G50的总设计师，门儿清。快让小陆进来，给大家讲讲西部战区这次是怎么3分钟结束战斗的。在说演习之前，先给大家介绍个小东西。我们赤龙钢铁厂研制最新款的龙影全息显示设备。这就是 J50战机的3维模型。龙影能通过微波等多种方式投影全息影像，后续计划1年内上市。言归正传，这次西部战区使用的主力战机就是它，战机 G50。飞机采用鸭式气动布局，全身隐身设计，搭载我们自研的航电系统和有源相控阵雷达，以10000公里外就能发现并锁定敌机。还有分布式光学孔径系统，能360度无死角感知战场环境。这 J50真能做到10000公里外锁定目标？理论数据如此，后续可通过实弹演习验证。而且 G50还能搭载无人僚机协同作战，隐蔽突防能力远超现有战机。还有后续机型，具体是什么？
后续战机代号 J50-B 会升级变循环发动机，极限速度能突破25马赫，载弹量提升至15吨，还能适配龙牙追踪子弹发射器，实现精准打击。0号放心，这简直就是黑科技啊！钱司令，我早就说过，是你们自己不信。小陆的军工技术可是世界独一档的存在。杰克，所有已知机型都对不上，我看这绝对是大夏的新型战机，我们必须立刻上报国家最高部门。如果大夏真掌握了这种技术，对我和地位可是非常不利啊。这款歼击机已经是世界断档式的存在。要是我们大夏有预警机，整个国家的防空预警体系将实现质的飞跃。0号放心，只要空军全力支持，我能把最新一代空警6000研发出来。预警空中雷达的范围将覆盖整个大西洋，最快1年就能实现首飞，2年内形成战斗力。覆盖整个大西洋。哦，说说你的底气。底气在于赤龙钢铁厂的技术储备。现在变循环发动机，我们赤龙已有成熟原型机，只需针对空警机的载重需求优化调试。不仅 J50能提速，后续的预警6000机型也能早日列装。材料方面我们可以协调，只要能批量造出空警6000和 J50，全国军区将全力配合赤龙钢铁厂研发。好，材料研究所由军区直接协调。资金方面，除了 J50的代工补贴，空警6000的研发经费国家全额承担，初步拨款500亿，后续不够再拨。你们通知各战区，统计 J50普通款的采购需求，3天内上报总军区，由总军区统一向赤龙钢铁厂下订单。代工工厂的筛选工作也尽快推进，务必保证生产质量。是。总司令，我还有一事情。你说。我建议成立专项工作组，对接赤龙科技的研发和生产事宜，确保信息畅通，问题及时解决。好，林为民，我现在就任命你为专项工作组组长。好小子，这下咱们西部战区可要先拔头筹了。第一批 J50必须给我们多配点。陈司令放心，优先保证西部战区的装备需求。小陆。军区的专项工作组已经联系我们，下午就会派人过来对接。另外，赤龙钢铁厂财务那边核算了一下，J50普通款的代工补贴加上首批订单预付款，咱们公司的资金缺口基本解决了。好，你安排一下，下午我亲自对接工作组。对了，加强公司的安保级别，尤其是研发中心和核心实验室。此次军演结束，米方可能会对我们的技术动心思。我明白，现在已经加派了人手，巡逻频次也加倍了。不够，米方的特工手段很多，你再联系一下龙司令，借调一批特种部队过来协助安保，重点防范夜间潜入。好，我马上安排。随着J50和空警6000的消息传出，国外势力绝不会坐视不管，接下来的技术保卫战将和研发一样重要。戴维斯大使，这绝对是夏国最顶尖的战机技术，还有后续机型和大型预警机的研发计划。一旦落地，我们在亚太地区的空中优势将荡然无存。我们已经确认，这款战机代号 J50由赤龙科技研发，总设计师叫陆少秋。这个赤龙科技背景不简单，之前还研发过先进的航电系统。总部已经收到你们的报告，命令我们不惜一切代价获取 J50和空警6000的核心技术。漂亮国夜鹰小队已经出发，今晚就会抵达夏国。你们负责配合夜鹰小队，
提供赤龙科技的详细情报。记住，万不可暴露人员身份，一旦失败，立刻切断所有联系。明白。领导，我们这样做是不是太冒险了？万一他没按照指定的时间交付，军区的投入可就打了水漂。老杨啊，我问你，以咱们现在的技术，想要在航母上搞出第6代战机，你觉得还要多久？没有现成的研究模型，以现有技术研发，至少还要10几20年。等小陆把空警6000搞出来再说。我建议给赤龙科技弄个空军全军友好合作单位的牌子，毕竟它是民营企业，有军方作为后盾，很多事也好推进。有了这个牌子，后续咱们与赤龙科技的合作会更顺畅。老杨，要是有空，没事可以去赤龙钢铁厂走走，跟小陆聊一聊，说不定会有意外之喜。好。队长，前方100米有2台巡逻机器人，硬闯会触发警报。按这个路线走，利用灌木丛做掩护，1分钟内必须穿过这片区域。记住，重心压低，避开所有标记的震动传感器点位。队长，前面正是研发中心围墙，外感应灯全亮着，才有震动传感器，咱还怎么突破？这是最新款干扰器，能屏蔽50米内的红外和震动信号，时效只有2分钟。我数到3，咱们同时翻墙，动作必须快，不能给他们反应时间。林警官，所有区域的监控、防御设备均正常运行，电磁封锁模块处于待命状态，只要有人闯入，几秒钟内就能锁定敌人位置。不过，我们需要重点关注围墙周边。通知巡逻队加密巡逻频次，尤其是地下机房附近。林警官，陆教授，研发中心围墙区域的传感器被干扰了，有入侵者。热力成像显示，3个目标已经进入院内。各巡逻队注意，钢铁研发中心外围遭入侵，立刻向研发中心集结。特种部队火速守住地下机房入口。启动区域电磁封锁，切断入侵区域所有电子信号。收到。来得正好。林警官，我刚刚启动了小陆发明的电磁封锁系统，现在入侵区域的电子信号全被切断，我们现在瓮中捉鳖。怎么回事？队长，探测仪和通讯器全坏了。我们与总部失去联系了。慌什么？是电磁封锁，他们切断了这里的电子信号。别乱走，跟着我。地下机房在西北方向，我记着路线。蠢货，是全息幻象，开枪只会暴露位置。跟着我的脚步，踩着实地面走，幻象踩上去没有反馈。还有，队长，这样下去不是办法，幻象太多了，我们根本找不到方向，要不要使用屏蔽弹？只能这样了。跟紧我，冲！
通知你的人守住地下机房入口，只防守不进攻，别伤了他们。我们需要活口。再让研发中心的守护型机甲立刻前往走廊尽头，堵住他们的去路，用非致命手段把他们困住。明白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小罗，他们已经快到地下机房了，机甲能赶得及吗？这些特工的战斗力很强，巡逻队恐怕拦不住。放心，机甲就在地下机房上层待命，几秒钟内就能抵达拦截点。而且我在走廊尽头设置了激光网陷阱，他们没那么容易过去。卧倒！队长，这些机器人的射击口是弱点，我去破坏它们。好样的，继续。好险！队长，龙国现在的机甲都已经运用到实战上了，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闹出那么大的动静，我们还能出去吗？别慌，队长，是高温激光网，碰一下就会被烧伤。用反射镜改变激光方向，打开一个缺口，你掩护我，待会儿找机会冲过去。就是现在！队长，是大机甲！怕什么？不过是台机器，我来吸引他的注意力，你们两个趁机去地下机房。可我们根本打不过这台机甲，再这样下去，我们都会被抓。从通风管道走，绕到地下机房顶部，破顶而入。是电子脉冲。入侵警告，立即停止行动，否则将采取强制措施。把他们铐起来，带回去审讯，注意安全。他们身上可能还有其他武器。你就是陆少秋 J50和空警6000的总设计师。你们费尽心思潜入进来，就是为了偷我的核心技术？夏国一个人口大国，不配拥有这么先进的技术。技术没有国界，但研发技术的人有祖国。你们漂亮国想要技术，应该靠自己研发，而不是用这种偷鸡摸狗的手段。别得意，你们的技术迟早会属于漂亮国。闭嘴！到了这里，就别再想耍花样。你们的所有行动都已经记录下来，证据确凿。夜鹰这群废物，连这点小事都做不好。等夏国军方和赤龙越绑越紧，我们在东太江彻底没立足之地了。启动双线计划，让第7舰队派 F-22到龙国海域巡航。
带电子干扰吊舱和实弹，把夏国南部防空力量全引过来。绕过蟒蛇，袭击赤龙钢铁厂。连夜宵都是精英都栽了，蟒蛇靠得住。蝰蛇在榆林禁地潜伏3年，精通夏国基地布局，此举应该不会出错。明白，通知第7舰队派6架精英机组，配最新电子压制设备，前往龙国。让蝰蛇伪装成基地人员，等陆少秋到对接现场动手，优先活捉，带不回就当场解决，绝不能让他与军方合作。事情结束后，我们会与蟒蛇基地外有接应车，走山道可通公海。山道太险，夏国边防巡逻队不是摆设，需不需要加派无人机策应？不用，动静越大越容易暴露，蝰蛇自有办法。你们只管把 F-22的牵制做到位，别让夏国空中支援。夏国想靠黑科技翻身，太天真。哪怕引发外交冲突，也要完成任务。没了陆少秋，赤龙就是一个废铁厂。明白，收到。沿途3个军区哨所，安保人员每站必须发确认信号。到基地后，带有赤龙标识的特战部队会和你接应。记着呢，终端有实时定位和一键求救的功能。我还提前输了 G50的防御代码，关键时刻能调动附近的原型机支援。原型机支援需要时间，你千万别逞能。
只要感觉不对，立刻发信号。我马上让基地的接应人员提前出动。知道了，我会量力而行。当然，研发中心是重中之重。等空警6000批量列装，配合J50形成协同作战体系，咱们的防空力量就能实现质变，米方再不敢轻易挑衅。我信你，路上小心，随时保持联系。赤龙钢铁厂有我守着，你放心。丫丫，就拜托你了。这里是猛禽1号，全体注意，目标大夏，南部海域领空边缘，即便对巡航挑衅，把姿态做足，逼他们的战机升空。队长放心，大夏那些老旧战机连我们的尾烟都追不上，这次就让他们好好见识下什么叫全球顶尖空中力量。要不要故意擦着他们的领空线飞上一圈，好好刺激下这群东方人？别玩火！戴维斯大使的命令是牵制，不是开战。保持在公海边缘活动，一旦发现大夏战机升空，立刻扩大巡航范围，把他们的注意力全点在这。明白。陆少兄，希望你能顺利上车。只要把你带回漂亮国，大夏的军工神话也该彻底落幕了。队长，猛禽小队已经出发，预计10分钟后进入挑衅航线。大夏南部战区雷达目前已有响应，但尚未发现战机升空迹象。继续密切监控，丝毫不能松懈，立刻通知凯文加大电台干扰强度，营造即将发动突袭的假象，让他们不敢掉以轻心。是，马上传达指令。总部，猛禽小队已抵达预定海域，即将启动全功率电子干扰，开始巡航牵制。龙少将，检测到战机群已经逼近我海域，距离我国领空仅50海里，初步识别为 F2 隐形战机，数量4架。只有4架，不对。米军但凡搞高强度挑衅，从不会只派这点力量试探，这完全不符合他们的作战逻辑。背后肯定有猫腻。少将，周边公海区域检测到微弱电子干扰信号。疑似有其他战机在隐蔽机动，但常规雷达被强干扰屏蔽，无法锁定真实目标。
龙少将，赤龙钢铁厂 J50原型机全系统维护完毕，各项参数均达标，随时可以升空待命。王伟，你来的正好，米军 F-22逼近，数量不明，常规雷达被干扰致盲，根本看不清他们的真实态势。少将，启动 J50原型机。J50，它的全域扫描半径可达2000公里，抗干扰能力是常规雷达的10倍，肯定能穿透米军电子屏蔽，看清他们的真实部署。可是 J50还处于原型机阶段，未经过完整实战测试，贸然启动会不会有风险？万一核心系统故障，我们就彻底失去态势感知了。现在不是顾虑风险的时候，米军来者不善，结合今天少秋的对接任务，大概率是声东击西。目标根本不是领空，是陆少秋。立刻启动 J50原型机预热，全程记录各项数据，有任何异常及时汇报。是，启动 J50原型机预热程序。通知猎鹰编队，让2架 J50战机立即做好升空准备，全程保持无线电静默，切勿暴露行踪。等 J50锁定敌方真实目标后，再按指令实施机动。明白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各少尉注意，立即加强基地外围警戒，重点布防对接区域周边50公里。陆少秋的车队马上就要抵达，这期间绝不能出任何纰漏。全体注意，变换为先行攻击编队，开启主动雷达扫描模式，给他们施加最大压力。记住，保持在公海边缘活动，严禁开火。少将 ，J50原型机预热完毕，各项核心参数正常，请求启动全域扫描。启动雷达搜索系统，覆盖南部海域全域，重点扫描公海干扰区。找到了，6架 F-22，2架试图绕后牵制。猎鹰编队注意 ，F-22目标已出现，请立即升空，从侧后方隐蔽接近，实施驱离。小陆，不对劲，基地提前对接好的是特种部队接应，没通知有维修人员在这等候。立刻联系榆林基地安保处，核实这2个人的身份。其他人抓陆少秋，我要见人，你要见尸。
大夏人果然没什么本事，连我们的踪迹都找不到。全体注意，压低高度至5000米，直接抵近夏国领空线，给他们点颜色看看。收到，让这群东方人见识下猛禽小队的厉害。漂亮国战机，这里是大夏空军猎鹰编队，你们的所有动作都在我方监控范围内，立即拉升高度，远离大夏领空，否则后果自负。队长，后方有战机。怎么可能？我们开启了最强电子干扰，他们怎么找到我们的？全体注意，立即启动全功率电子干扰。左舷编队拉升，右舷编队俯冲，摆脱合围。收到。电子干扰已启动。猎鹰2号、3号，咬住左舷目标。猎鹰4号、5号牵制右舷敌机，保持距离，实施驱离。收到。加速，全力加速突破，他们不敢真的开火。猛禽1号，你的尾翼已被我方锁定，最后警告立即转向撤离，否则我将有权开火。休想！全体拉升高度，用速度摆脱他们。F-22的速度优势，不是你们能比的。漂亮国老，你们这速度不行啊！要不要我们让你们先跑30秒，免得说我们欺负人？队长，我被锁定了，请求支援，快救我！慌什么？发射红外干扰弹，横向规避，再敢逼近，给我开火反击！米方战机主动开火，违反国际公约。猎鹰编队注意，启动天刃黑科技作战模式，自由反击，无需留手。天刃模式启动。不，它被击落了，这是什么武器？
激光武器，撤退，快全速撤退，脱离这片海域。记住，大载赶来犯，必遭覆灭。加快速度，再快点！只要进入公海，他们就不敢再追了。队长，我的战机左翼受损，速度提不上来，这5只还在后面盯着。猎鹰编队，注意保持追击姿态，无需过度逼近。待其进入公海边界后，停止追击，实施空域警戒，防止其折返。收到。大夏人，这笔账我们记下了，撤，返回航母。榆林基地，这里是猎鹰编队，米方 F-22机群已逃窜至公海，我方已完成驱离任务，无人员伤亡，请求返航。猎鹰编队收到返航请求，批准返航，基地已做好接应准备。龙司令，本次空战，我方J50编队击落 F-22战机1架，击伤2架，成功驱离剩余3架，自身无任何损伤，圆满完成防御任务。J50的黑科技性能完全达标，这是我们军区协同的重要成果。米方经此一役，短期内不敢再轻易挑衅我国领空。没错，立即将本次空战数据整理归档，上报军区，同时加强南部海域空域监控，防止米方耍其他花招。是，马上整理数据，加强监控。王伟同志，猎鹰编队全体成员，你们辛苦了，出色完成驱离任务，捍卫了国家领空主权，你们是大夏空军的骄傲。报告龙司令，这是我们应尽的职责，感谢基地和赤龙钢铁厂的技术支持。J50的卓越性能是本次任务成功的关键。王组长过奖了。J50的成功离不开你们飞行员精准操控。这次实战检验也为我们后续产量优化提供了宝贵数据啊！龙司令，陆总，这是本次空战的详细数据报告，包括 J50的黑科技性能实测数据、F-22的作战弱点分析等。好，立即组织技术团队和研发团队联合研讨，进一步优化 J50地面协同作战系统。从数据来看 ，J50的天刃模式在高强度对抗中稳定性极强，激光炮的精准度和破坏力远超预期，但在高速追击过程中，能量消耗速度略快于预期。后续我们将优化能源系统。是的，在追击 F-22时，我明显感觉到能量护盾开启状态下，持续高速飞行会影响续航。如果能解决这个问题 ，J50的持续作战能力会更强。技术优化刻不容缓。另外，米方本次挑衅失败，大概率不会善罢甘休，可能会从其他方向施压，
我们要加快 J50的量产进度，同时加强各战区的防空协同，构建全方位的防空体系。赤龙钢铁厂会全力配合，研发团队已做好量产准备。只要基地完成生产线对接，我们就能快速推进产量工作。凯文，你带领的猛禽小队不仅没完成任务，还被大夏的 J50击落一架，击伤2架，简直是漂亮国空军的耻辱。舰长，是他们的战机有黑科技，我们的电子干扰完全没用。激光炮威力远超预期，借口，失败就是失败。总部已经收到了你的作战报告，高层震怒。舰长，总部紧急通讯，要求你立即带队返航，前往夏威夷军事基地会合。大夏的 J50战机已经对我们的制空权构成威胁，这次挑衅失败，让漂亮国颜面尽失，我们必须采取强硬措施。部长，大夏的 J50虽然厉害，但他们没有航母，我们可以派出航母战斗群抵近他们的南部海域，对鱼鳞基地实施毁灭性打击，逼他们交出核心技术。命令圣顿号航母搭载全部舰载机，配备3艘驱逐舰、2艘护卫舰组成护航编队，立即前往夏国海域，保证完成任务。由你担任前线指挥官，务必完成任务，洗刷耻辱。记住，先进行羞辱性威慑，限他们交出技术并道歉，若不服从，立即展开全面攻击，让他们知道没有航母的国家在海洋上没有话语权。全体注意，开启公共通讯频道，我要让大夏人听听什么叫绝对力量。是。公共通讯频道已开启。大夏军方听着，你们的 J50不过是侥幸取胜，没有航母的国家根本没资格在这片海域立足。限你们1小时内交出 J50核心技术资料，公开向漂亮国道歉，否则我们将对鱼鳞基地实施毁灭性打击。龙司令，漂亮国航母编队距离我方海域仅80海里，舰载机已抵近边界线，我们没有航母，无法在远海拦截。启动最高级防空戒备 ，J50编队立即升空，依托近海防空体系实施拦截，绝不能让他们踏入我国领空半步。龙司令，我立即带队升空。漂亮国航母编队立即撤离，否则我方将采取一切必要措施。就凭这几点装备，也想拦住航母战斗群？大夏人，认清现实吧！他妈的，这老米看来是动真格了！请求支援！我方2号舰被重挫，3号舰失去动力，快！
高射炮，火力全开，守住防线。龙司令，我方舰船已损失2艘，剩余舰船被压制，无法反击。基地油库、弹药库都被炸了，伤亡惨重。我们被舰载机缠住，无法支援基地和舰船，请求指示。这老米的火力有点猛啊！小陆，榆林基地现在很危险，你是我们夏国未来的希望，你先走，这里交给我们。既然老米敢开第一枪，那我就让。小陆，你去哪儿？舰长，他们的防线彻底崩溃了，继续攻击，把榆林基地彻底夷为平地。下令，所有驱逐舰、护卫舰全力开火，舰载机第2轮攻击准备，务必让大夏人记住这个教训。加大攻击力度，彻底摧毁榆林基地，让大夏人知道反抗的代价。猎鹰2号、3号回防基地，阻止舰载机轰炸。收到，但敌方舰载机太多，我们被缠住了。机甲启动！启动！是铁弹机甲，也不知道铁弹机甲能不能打赢漂亮国的航母。铁弹！王伟，你们负责清理剩余舰载机，航母交给我。
这是什么东西？快，让驱逐舰发射导弹！普通导弹，你们这是找死！漂亮国航母编队，你们炸毁我国基地，你们挑衅，到此为止了。我将击沉你们的航母，这是最后警告。休想！我们是漂亮国航母，你不敢动手！你不敢动手！所有武器对准机甲，全力开火！所有武器对准机甲，全力开火！不知死活，赤龙冲击波发射！这是什么鬼科技？一道激光还能击穿航母甲板！撤退！全功率撤退！不可能！航母要沉了，快跑啊！你说我们好端端的去招惹人家干嘛？这不是找罪受吗？唉。一辆老式航母，几条驱逐舰，你们漂亮国这又是何必呢？少秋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，就是有点累。小鹿，你们这次漂亮的粉碎了漂亮国的挑衅，高达机甲和 J50 战机的表现远超预期。以后我们夏国还怕什么漂亮国？届代表认可，我们会尽快完成技术优化，让高达机甲和 J50 战机形成成熟的协同作战体系，进一步提升我国的国防实力。同时，我也会牵头加快核动力航母的研发进程，彻底弥补我国远海防御的短板。小鹿，你是说你还能主导研发核动力航母？核动力这可是世界级的技术难题。区区航母不过是技术集成的问题，只要国家给予足够的资金支持和政策保障，有什么做不了的？跟我好样的！你就是我们的偶像！连续作战有些累了，我先带丫丫回去休息。后续的技术规划，我会尽快提交详细方案。
低着头干什么？一起回家啊。